是一台戴尔的 G16，这是一个戴尔 G16 7630 G16很少见 G16，这算是高配了吧？这台的配置是那个 i9 13代4060，跟那个 G15 5530外观差不多，整体外观和那个 G15新款的 G15 5530都差不多，里边布局有大差不差，就是说可能配置会高一些。它后来螺丝也都是用这种丝质的螺丝下不来，松了就可以。然后开机了，这应该是那个开盖就开机的那个设定。这机器生产日期大概是23年的机器，买的也差不多。这个机器这4颗螺丝是取不下来的，只要松了就可以。这边长的也是下不来，也用了2年，灰还是挺多的。刚才开机了，看关下机，可能像 G15 难为机前 G16相当于 Y9000 这种配置设定了。这个螺丝松完以后也是找到这儿，沿这个缝隙向外敲。这个螺丝下不来，但是它一定要是松的，如果说拆不开就松一层螺丝。螺丝松了以后也有很容易能下来。就是这个后壳用的是一种工程塑料，这是后边的灰还是挺多的，现在已经镀成啥了。机器感觉这模具还是老 G15 的模具，差不多，布局都一样，它依然用的是一种倒装式的这种散热。清灰的话也是需要全拆的，拆主板、排主板、风扇这些是清不掉的。这个是这个充电电源排线，上盖依然是要拆的。顶部有2颗丝质的螺丝，4颗。这个盖子不用打翘，就是稍微使劲往上推就行，就能取下来。关键是拆螺丝，上面这螺丝全都要拆。小这种主板上很多这种螺丝都是要取下来，包括3压气上这些。如果说你们自己拆记不住螺丝颜色，可以先拍个照片。这个是硬盘，比较小的硬盘啊。好，这是板卡，这种边上这种小螺丝啊，这种小的不是纯黑的。不明白它为什么用这种螺丝，包括后边的排线，像这个是那个应该是中国版的排线，这个应该是键盘的排线，这个是音响，它这儿明显这是有一个排线跟主板在连接，还有这个是那个显示屏的排线，这个小的很有可能是那个摄像头或者是其他的小部件的排线，拉扯的时候慢慢拉，别拉断，这样主板就下来了。啊，这有一个开机排线，拿主板的时候要注意点啊，这个地方很脆弱很小，别搞断了，就是这个整个主板一次线。像戴尔G15的机器做工，它一样都很不错。用料也是很足的，就包括这个散热这一部分。这款机器是 i9 的，i9 13代的，i9 本身功率大，发热量高，它也必须得用这种就是增强散热，用这种加大号的散热器，小的根本就压不住。而且更坏的可能是液晶，不管它是不是，这就当液晶操作，真是液晶，我靠！这个机器它果然还是液晶，但是这个好像是之前清过一回，把液晶给擦了，换的是硅脂，但是这些液晶残留它还在上面。这个液晶硅脂咋处理？一会儿再说，先把这个风扇先拆了。像这种情况，就把这些擦干净，重新换硅脂就可以了。如果想换液晶，也是要把这些擦干净，上液晶，重新补液晶也可以，这就看咋操作了，看需求了。还有就是，如果自己要清这款机器啊，我更建议是不要动这个导管。你们手里边没液晶或者不好操作的话，是不要去动液晶的。液晶万一流到主板上会烧东西，是容易出问题的。我个人建议是不要动液晶。但是想拆开，就是如果说老师傅有经验的那些师傅想动，可以把液晶找个棉签重新补回来。我认为也是没有必要换的。还有是这个东西，如果说手边有胶带，拿刀划开就行，不要把它揭掉。如果手边没有胶带，就划开，一会儿再还原回去就可以。这就拆开了，这边有点扫到灰。就这个后壳，像后壳一些啊，如果说自己看电脑上面的灰多了，也可以动手给它扫一扫，也是有效果的。不要让它就一直这样堆着。像戴尔的这款吧还好，那个空隙比较大，灰能进去。像老的G15，它那个空隙很小的，那些很多灰都是积在外边的。我之前也听一些网友说过，G15不需要清灰，他可能理解的就是这些灰都会堆到外边，那样扫也是有效果的。当然时间长里边终归还会起灰的。像这种带液晶的电脑啊，就是个人是不建议去拆去动的。这个你操作不好，容易烧电脑。主板挺干净的啊。起码是没液晶的，它可以这样随便动是没事的。它如果是有液晶，就不要动这个主板，别到时候留到螺丝。G15这个 G16散热，它还要从上面是吸气的，吸进气孔啊，所以说上面也是没事自己烧掉掉。还有一种要注意点啊，就这种小贴纸，刚才吹的时候掉了俩，就说明这些贴纸它已经开胶了，它时间长以后它会脱落，那些胶就开了，它会自然脱落。如果说你拆的过程中就碰见哪个，就比如它这个胶已经快到了，就尽量给它揭掉。因为我见过好多风扇有异响的情况，它都是这个小贴纸秒到风扇里，导致异响，所以这些都是要注意的地方。这上面的灰也不太好扫。尽量把这些活灰拾的就可以，也没有必要非得去追求就一尘不染，不染也不现实。这东西本身就是个转圈的，跟风扇跟人家带风扇一样，一个道理。它现在转，空气中就有灰，积灰也是会正常，正常维护就行。这个弄好以后，可以往回装这个固定这个螺丝的是这种小的，它的丝纹是比较粗的。有的很多厂家他在做这个风扇装散热的时候，都应该用这种螺丝固定的。它不仅要考虑到牢固性，它还得考虑到这个后期的这个维护问题。刚才把这个贴纸去掉了，你下面有个大洞，就是那个给它贴上。像就说你们手里边没有这种胶带，就把它划开就行。风扇装好以后，再把这个硅纸给它擦掉。一会儿要拿来纸头是，这个之前就属于液晶换成硅纸了，现在就再把硅纸换回来液晶。看里边好多残留的一些硅纸，残留的液晶还很多了。所以说液晶到现在为止都没有干。所以说现在我就是认为液晶是不需要更换的，只需要维护啊。液晶还不少，液晶一定要擦干净啊，尽量擦干净，别让它到处流。液晶最怕就是往外流。哎呦我操！像液晶这个东西，如果扔到外边，它可能就不太好擦。你就找个这种棉布也好，卫生纸也好，把它就是蹭，然后让它在一个上面成这样的，少至少不会往流，它不会自己到主板上，那就得处理这个 CPU 上。
还有就是说，为什么说有的电脑它可以换硅脂，就是有的可以上液晶，有的不能上液晶。像戴尔 G15它这一系列，我认为它这样设计，有的主要原因就是它想给全系上这个液晶硅脂，因为它倒装，倒装就属于电脑使用是这个状态，它那个硅脂，它那个液晶不会来回流，它总在这个框框里才会跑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大部分这个 G15的系列，它都有一圈这个海绵圈，它这一圈东西，它就是液晶防护，即便是一个你从这个 CPU 上跑出去，它也不是一个在路上没有。像上面这个液晶这儿，它就处理的差不多了。这个 CPU 和显卡都是液晶，也就是双液晶。完了边上涂的一些小贴纸、小东西，都是为了防护这个液晶的，防止往外流。像液晶这个东西，如果自己要涂的话，可以用它挤一点，挤在上面一点，然后拿这个棉签，蘸着棉签把它摊开。你看，这个是一个 CPU 的。像平常涂硅脂上液晶干啥的，都是没比较多。像如果说我认为液晶应该是越少越好，还是呢，只要够用，我都会流出来，都会挤出来的。就这样把它摊开，把液晶全部摊开就 OK 了。而且可不是说越多越好，我见过好多平常换硅脂的同学，多挤点多挤点，这东西它并不是越多越好的，这个它有个误区，尤其是液晶这个东西，应该是越少越好。反正你够用，你得把这个芯片铺满，差不多涂成就成这个样子，这个铺满就可以，只要上面有能盖满就可以了。这些弄好以后，再往上合一个，当然主板一定要保持平的，让它往倾斜或者流出去。还有就是尽量一次性的扣好，不要蘸有两磨。液晶跟硅脂还都一样，主要就是怕外流。发现一个问题，比如说只要是液晶的这些散热器，大部分用的是用弹片式的，我很少见有弹簧，可能担心弹簧有松动，像这个机器就是个弹片式的，也有可能是为了薄的问题，弹片的可以出的很薄。OK， 这个是，然后就装这个散热器，装到这个主板，大家一定要检查一下这个螺丝拧紧了没有，不点开一遍。装这个板子的时候，尽量得先装下边，因为下面有这些小配线，如果可以的话，直接把它插进去就好了，注意这个配线压进去。OK，只要这些螺丝孔差不多落地了，我就可以装螺丝固定，还有这些小配线，别忘了压到前面。可以先找到这两颗小螺丝啊，一共是两颗小的，只在这两个位置，两边各一个，这样少了。在三角这个地方肯定是有螺丝的，包括这些都是黑色螺丝。固定显卡就是这种 WiFi 模块，是银色螺丝，这个是音响配线，这是硬盘，基本上两颗银色螺丝。这个是这个显示屏的排线，它这里边是一个这种有卡扣，可以放下去，防止脱落。再装这个，这是那个充电排线，这些都一定要扣紧的。之前遇到过没有扣紧，这地方比较虚，给烧了。啥型号的？像这个小铁箍，它应该是保护那个 Type C 口的，C 口应该是太脆弱，太细太小了，这个地方。它这个是个视频输出口。现在螺丝基本上都差不多了，剩下6颗是固定上面的盖子，担心不固定，但先给它通电亮一下。可以先开盖，先使机器亮，没问题以后再装，装完以后关机。电脑挺热，那就是 i9 的问题。i9 反正发现是 i9 的机器整体发热都很高。它这个顶部是有4颗黑色螺丝，跟里边的螺丝是一样的，长得是一模一样。像 G15上面的2个螺丝，它还有特定的，上面还带螺纹那种小螺丝。这些细节，这种小的也不明显，没有什么区别。这2颗角这个位置是2颗银色的，这个时候不用上，这种它对应的是上面2颗，那个长的这个长螺丝它就卸不下来。然后这个也是安装的时候也是没有什么技巧，直接往上扣就可以。但你只要是发现周边一圈螺丝的这种扣盖，它就是没有什么机关的，都是靠这个螺丝来固定的。在之前惠普有一些电脑，它后边就2颗螺丝，所以说明显的就是2个螺丝就是上面有卡扣，要不就是那个有隐藏螺丝，这个都需要注意。像现在苹果的笔记本，它就是上面就是一个滑动式的卡扣，拆开下边敲一点，然后往外拉，能拉出来。那这个螺丝这儿啊，刚才咱贴那个胶带可能会有黑色胶带，它也只需要把它使劲拧破就行，它什么都不影响。你要是有条件的话，可以把它划开一个洞，这样平啊。RGB 的灯光键盘，这都搞好了，开机。